三场市政说明会，请跑基层。台中市长参选人卢秀燕在自家地盘北屯与乡亲面对面。今年啊，不是林家良做，是卢秀燕做。北屯八七十四岁的业主，有好行无？做一个市长，让你毕业全栋大通的豪宅。起手式先报政绩，卢秀燕话锋一转，猛攻市长林佳龙痛处。这一天最新民调刚刚出炉，卢秀燕以38%赢过现任市长林佳龙的35%。一个现任的市长竟然动用这么多的公务人员，那滥用这么多的行政资源，还被在野的一个候选人那超过他的民调，那可见我觉得他的执政是失败的。我们自己做的民调呢，稳定的领先，尤其最近呢又有这个扩大领先的这样趋势，我们就是脚踏实地，对一个现任的市长要寻求连任，政绩就是最好的民调。民调数据各说各话，因为差距仍在误差值内。对比卢秀燕走出舒适圈，力拼打进原县区西票，林佳龙的看似不在意，市政行程却跑得像造势场子，字里行间没讲白的，大家心照不宣。每一个区段都会看一下那个小便利贴是写什么。嘿呀，是写一些那个要讲的内容吗？还是背景资料？人就是要认人，因为来这个地方嘛，每一个人我们都要知道他是谁，而且唱得出他的名字，那当事人会觉得很受尊重，因为你跟他就是好朋友，像邱家立定了哈，家好，我拢是好朋友啊，家拢立定了，好立定哈。台下恶补小抄记人名，林佳龙善用民进党一贯的从感觉感情下手，若非选情拉锯，也不会如履薄冰。卢秀燕则搬出脸书小编，场场开直播，台下工作人员拿着 QR code 请乡亲加好友，靠空战弥补地面战的寡妇敌众。其实负面选举不一定是有效的。好，台中的市民其实很有智慧，好，我们就继续啊，把市政做好，然后让人民有感。好，这是一场资源不平等选战，因为台中市政府拿了很多人民的税金去下预算，去封锁我们，那我们很多的这个东西都被封锁啊。那被封锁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只好自力救济。那所以呢，我们都透过现在网络的方式啊，透过 LINE、透过 FB 等等方式啊，透过这样的方式去传递。民调上的短兵相接，人在数字上大玩年八达，台中市绿地持续蓬勃，还是将翻转蓝天？端看口水战过后，谁能提出有感政策，逼出剩下40%台中选民愿意表态？